这个是姜，不停的流鼻涕，就是吃那个药，所有的很多种药都没有效果。把它煮水，煮水了倒在那个杯子里面熏一下看看，倒一点点那个白醋。现在是各式各样的药也吃过了，然后吊针也打过了，然后又犯症状了，今天又开始严重咳嗽，然后流鼻涕、喉咙痛了。哎，放了一点白醋，闻到那个味道好香啊，好酸啊！烧开就可以了，关火，就这样。熏一下就可以了，把鼻子怼在这里。我也是个人尝试一下啊，就熏一下那个鼻子，因为今天起来已经用了1包纸巾了，不停的流鼻涕，然后咳嗽。昨天晚上早早的睡了，然后1点多钟咳到3点，然后好又睡了一会儿，然后又起来咳到5点多。反正就是各种各样的药吃了很多，然后又打吊针了，反正就是感冒有冲剂，所有的很多类型都已经吃了，消炎药也吃了，各式各样的消炎药。它就是反复说白了啊，我个人觉得应该就是那些新某什么冠留下来的那些变异的那些玩意儿吧，因为你想都想得到，不可能这些东西就这样消失了，对吧？再加上我一直在香港，我是从来没有脱过口罩的，你们都知道。然后回到家里之后，我就没再戴过口罩了，所以说就我的免疫力其实是很差的，然后身边到处都是咳嗽，然后那些东西，所以就很容易就会被感染吧，就是会被传染。它现在就是一个各式各样的感冒类型，然后咳嗽攻击呼吸道，又完了又要连防咳了。我说真的啊，就这样熏一下的话，它会缓解一点，感觉会鼻子会舒服一点。就把鼻子怼在这里熏。我也是实在是没有任何办法了，因为吃的那些药吃的太多了，每天都是一堆的药吃，我实在是没别的办法了，然后想着这个办法试一下吧，就是让自己舒服一点也好。但这个味道不好闻啊，因为那个醋是酸的，有点刺激嘛。我是直接开小火把脸怼在这里，但不建议你们这么做啊，小心烫。我弟他们回来了，好新鲜哦！这个是刚挖回来的折耳根，这个老洋芋，这个才好吃，比那个新鲜洋芋好吃多了。懂的都知道啊，老洋芋最好吃。还有个包菜，这个真的好新鲜。现在去菜市场逛一下，哇，什么都有的卖。这个是小市场，看路边。什么都有人卖，有个狗狗啊，这个市场里面来陪我弟买一点那些这些大料什么的。人呢？他要做那个卤肉。那个肉口要要。肉口。底香要，肉口要。啊，山奶要。还有白子。椰子要是。啊，还有。白子是哪个呀？那个是白子是吧？山奶呀。山奶。芝麻有没得？芝麻个称1、2，搞红油的。那要拿1包盐，拿1包盐，那个盐得行不？这是白子哈。对的，白子。哇，好香哦，那些香料。那个你红。那个没得那2种啊。要充点2两。那个称多？都是2两。都是2两，全部2两。买了这么多。85.6块。就是很多人只是看了那个折耳根，但是没看过叶子吧？这里有折耳根的叶子卖。你看这些农家菜，小土豆。那胡萝卜1块5。胡萝卜1块5要买点噻，你可以买几条放到那个里头，放里头。饭都吃不到。去小天鹅溜达溜达，去和堂姐会合。全部都是卖家纺的这里。说这饭都要弄个边了嘛，还加个边儿，加个边好看点。刚才就是给他们打的电话呀。啊。这是我姐买的。啊。在等你们吃。
们来吃格格了，羊肉格格、排骨、肥肠。回来之后还没吃过那个格格，所以说今天来吃一下，给你们看一下那个万州的格格啊，那种一小笼一小笼的那种。还珠格格，我弟弟说还珠格格。这个就是那个汽水，它里面有肉、有鸡蛋，还有那些菇。炖汤就是那种茶树菇，这个汽水。 一人喝一个肉乎乎的酥乎的，可以。老是咳嗽，现在就不忌口了，喝一点这个吧，辣嗓子。我跟我姐两个喝啊，跟我堂姐，我弟弟跟弟媳妇不喝，他们又感冒了。好，口大。哎呀，那雷没啥需要找。他们来的货。这个就是万州的美食格格。 就是还珠格格的格啊，比较小。这个是应该是羊肉，这个是肥肠，这个是排骨，这个是羊肉，开吃了我们。这个儿肠，这个肠很脆，很好吃。这个汽水推荐啊，里面有黄瓜，有各种菇啊，它这个汤比较鲜，就是很鲜。 多一点哈。我干这个加了一个土豆丝儿，这个好吃。第2杯了啊。它那种焖生的墨西哥噻，那种属于风做的嘛。夏天。哎呀，黑黢黢的。我们现在去打水。 去那个小区那个地方打水，这种啊，有五角得行了。哎呀，5角的可以，你投一下嘛，放进去。放那个。开那儿，绿色的。哎，你看嘛，水出来了。你投了好多？5角的，投1块噻。哦，投了1块，1块钱，我们看一下有多少水啊。 我还带了一个桶，这个桶1块钱就是5升。哦，把那个打开，免得等会儿那个。好，等会儿它那边接满了，这边接满了，然后它就会那个，莫停好，莫按暂停。要按暂停，暂停啊！重新投币。应该可以装2个，不然它。哎呀，我的天呐，接了2大桶了啊！ 还漏了一点点。今天为什么喝酒啊？就是因为，这一段时间该吃的药就是不停的吃药，然后又打吊针，然后他一直就不好，然后他还是会反复的咳嗽，就是，所以说就现在开始就不忌口了，就让他这样子吧，然后过2天就回香港了，所以说就该吃吃，该喝喝，不管了，现在就等于说是摆烂了，现在。好了，朋友们，下次再见，拜拜。